关于这个 new 呢，其实咱们可以用一个非常简单的方法就能够把它说明白。咱们来看看加了 new 以后和加了 new 之前到底有什么变化。现在呢，我直接来写，写完之后呢，咱们来看一下。注意，这边我不用 obj 了，而是用 this。好，现在呢，咱们接着来 ，OK， 包括这一步删掉。实际上来说呢，大家可以看到我把刚才一大段程序是不是简化的只剩下中间这一段了，并且不用 obj， 用 this。对吧？实际上来说，为什么能够这么写呢？原因非常的简单，注意哈。咱们来看一个小东西，关于一个函数 ，OK， 关于函数的调用。然后呢，这个叫做函数和 new， 它们两个之间的关系和区别等等一系列的。现在来看一个普通的函数，这个函数里面呢，我来谈一个 this， 这个 this 是什么呢？看一下，这个 this 实际上来说是个 window， 这个大家都知道对吧？那么如果现在呢，我在调用函数的时候，在它前面加上一个 new 会怎么样呢？首先告诉大家一点，任何函数它前面都能加 new。先来看一下，第一个原模原样，跟刚才没变化对吧？还是弹一个 window 出来 ，OK， 在这注意一下。然后呢，第二个呢，它会弹什么呢？试试看。实际上来说，它弹了一个 obj 出来。准确的说呢，这个里面的 this 实际上来说是一个新 new 出来的对象 ，OK， 这么回事儿。这么来说吧，如果咱们在函数调用的时候，在它前面加上一个 new 的话，会发生什么事儿呢？在它前面加上一个 new， 实际上这个时候它里面的 this 不是指向 window 了，而是指向一个新创建出来的对象。为了让大家更加简单的理解这个问题，我现在在这儿呢加几句话。实际上来说呢，当咱们加了 new 之后，它会偷偷的替咱们做一些事儿。谁呀？系统，也就是浏览器。系统会偷偷的替咱们做一些事情。OK， 做什么呢？做这样一些事情。它呢会替咱声明一个变量，这个变量呢叫做 this， 然后这个 this 呢是指向一个新的 object。当然了，这个我只能放在注释里，因为实际上来说这是系统它内部干的事儿。我如果直接把它给打开，就会出错了，好吧？为了让大家看看。然后呢，现在这个 this 实际上来说，它指向的是一个空的对象 ，OK。然后最后呢，系统还会偷偷的，这边也会偷偷的做一些事情，做一些什么事情呢 ？OK， 它会干这个事儿，它把这个 this 偷偷的替你返回出去了。实际上来说呢，现在咱们跟刚才那个程序对比一下，注意，在刚才的这个程序里面，这个原料也就是这个空的新的 object， 它呢是咱们手动来创建的。而在这个里面，当咱们在函数前面加了 new 之后，实际上这会儿呢，这个 this 不需要咱们自己来创建，系统它会替咱们创建好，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呢，这下面的没什么区别，对吧？接下来一个问题呢，就是咱们需要自己去把这个新创建好对象返回出去，对吧？而如果我前面加了 new， 那么呢，它会偷偷的替我返回出去。OK， 现在大家就明白这个 this 它的一个区别了，对吧 ？this 的一个区别。实际上来说呢，再重复一遍，当咱们在调用函数的时候，前面如果加上一个 new 的话，那么这个时候呢，其实它会偷偷的替咱们创建一个空白对象，并且会替咱们偷偷的返回出去。咱们现在来试一下，实际上你会发现，好，这个 false 不算，咱们来看看它里面的那个各种各样的功能是不是还齐全。首先呢 show name， 其次呢 obj 的 show qq，OK， 走着。那么现在这个程序的功能跟刚才那个程序是不是没有一丁点的变化呀？一模一样，对吧？一模一样。OK， 那么呢，你就会发现这个东西，这个写法是行得通的。OK， 刚才也说了，为什么咱能这么写？因为这个 this 它是一个新的空白对象。OK， 现在呢，咱们就解决了第一个问题，就是咱们前面函数前面没有 new 的这个问题。可以看到，有了 new 的话，是不是咱需要做的事儿就少很多呀？方便一些啊，方便一些。OK， 这呢是咱们要说的第一个问题。关于这个工厂方式没有 new 的问题。然后呢，第二个问题，这个是一个重点，关于这个函数它会重复的问题。OK， 然后呢，这个函数重复怎么样去解决呢？其实来说非常简单。OK， 咱们在说解决方法之前，先来看一个新东西。这个东西我相信大家多多少少应该听说过，或者在书上，或者在网上。这东西呢叫什么呢？原型。OK。这东西我相信大家绝对见过，中文名叫做原型，英文名呢叫做 prototype。OK，prototype 这样一个东西。那么呢，我相信这个概念也是把大家搞得云里雾里，这一块那一块的一个东西。那么这个原型到底是什么意思呢？咱们来看一下，看看什么叫做原型。OK， 好，看一眼啊。
那么到底什么是原型呢？实际上来说，这个词儿跟面向对象有点像，也是属于被大家给歪曲的有一定的严重的一个词儿哈。这个词儿呢，基本上来说，你在网上和在书上很难找到它直接的一个解释。比如说，咱们有兴趣可以试试看。然后呢，我在这里面看一下什么叫做原型。OK， 咱可以点开一个东西看看。好，有点慢哈，咱直接点这个。然后呢，在这个里面呢，他会说这个原型，好，他会说原型总会让人产生一些误解，无论是专家还是怎么，这个废话可以扔一边。然后呢，什么是原型？哎，这是咱关心的，对吧？他会说原型是一个对象，然后其他对象可以通过它来实现继承，好吧？好像也没怎么说原型是个什么，对吧？然后呢，还会说点什么什么乱七八糟的。然后呢，大家有兴趣可以看看这些文章。实际上来说，你就通篇的去翻吧。等到翻到最后，你也很难知道到底什么是对象。OK， 其实你像他们这些写博客的也好之类的也好，他们在这儿写了一大堆乱七八糟的东西，怎么说呢？至于是为什么不好说，反正他也没解释清楚。OK， 有兴趣大家可以试试。然后呢，咱们现在来给个解释，看看原型到底是什么。然后呢，我的这个解释基本上听完了之后，差不多所有的人1分钟之内都能懂什么叫原型。哎，有这么神奇对吧？咱们来试试。什么叫原型呢？说这个原型之前，咱们还得再来说另外的一个东西。OK， 什么东西呢？ CSS。 我相信这个玩意儿大家绝对特别熟，对吧？ CSS。 然后在 CSS 里面呢，有一种东西叫做 class， 这个东西大家肯定很清楚。 class 它实际上来说是干嘛的呀？比如说我这有一堆 div， 然后他们都有一 class 叫 box， 对吧？然后呢，像这样的一堆 div， 我弄一堆。现在呢，如果说我给这个box 加上一个背景为红色，那是不是所有的这些 div 都变红了？没错吧？所以呢，这个 class 它的作用呢是一次给一组元素加上样式，这是 class 的作用。当然跟 class 相对的还有一个东西叫做行间样式，对吧？行间样式不用多说，大家也都能理解。比如在这儿呢，我弄个 background 是绿色，好的。那么现在呢，是不是只有他一个人变绿了，其他人都还是红的，对吧？所以呢，这个行间样式它是一次给一个元素加样式。OK， 这个东西我相信大家肯定听着都一丁点问题没有，这个大家太熟了，对吧？那么现在呢，我想告诉大家一个简单的事情，这个 class 在 CSS 里面叫 class， 而到了 GS 里面它就叫做原型。OK， 当然了，还有一个就是这个行间样式，这个行间样式在 GS 里面呢没有叫法，就是给对象加事件。OK， 所以说呢，当大家以后再看到原型的时候，你就做出一个反应，它就是 CSS 里面的 class 就可以了，好吧？当然这话怎么讲呢？咱们来具体看个例子来说明这个情况，好吧？首先呢，我在这儿准备一个数组的对象 ，OK， 这个我叫它 AR1 吧，然后 new 一个 array， 当然写成方括号那种形式也是可以的，只不过在这儿呢，我为了突出重点，所以给它 new 一个 array， 这里面呢随便放几个数字，什么34、78、什么60、67等等一系列的东西。现在呢，咱们都知道这个 GS 里面的数组，它没有一个功能可以直接把这个数组的和求出来，没有，对吧？咱们现在呢，试试看，来自己加上一个这样的功能。我给它加一个方法，叫做 sum， 可以吧？然后在这个 sum 方法里面，我来做点什么呢？这个本身比较简单，咱就不作为重点来说。我首先准备一个 result， 对吧？之后呢，我在这儿是不是直接循环一下 this 的 length 啊？然后呢 result 加等于 this 的第 i 个，直到最后，咱们把这个 result 给它返回出去。那么咱们现在呢，来试一下，我来弹一下这个 AR1 它的 sum， 走你出来是不是就是个855啊 ？OK， 这个程序很简单，相信大家看着都没问题。但是呢，现在有一个问题来了，我实际上来说，一个程序不可能只有一个数组吧？我现在有2个数组，这个数组里面呢也写了一些东西。好，我来个简单点的吧，比如说12、33，然后呢再来一个1。好，那么现在呢，咱们不光要弹一下 AR1 的和，咱们呢再来弹一下 AR2 的和，好吧？这 AR1 的和咱懒得算，这 AR2 它弹出来应该是多少啊？哎，可以算一下，对吧？走着，第一个呢还是855，而到了第2个，注意，如果你算的话，那么你就错了，对吧？为什么呢？上回说他说这个 AR2 没有 sum 这个方法，为什么它没有 sum 这个方法呀？这个大家都知道，原因非常简单，因为这个 sum 方法咱是不是只给 AR1 加了呀？就好比说俩哥们儿一块买手机去，买的一样型号的，买完之后呢，那有一哥们儿买了个壳，对吧？然后那哥们儿看见了说，哎，凭什么你的手机有壳，我的没壳，找打架去，找那个卖手机老板打架去，这事儿不靠谱，对吧？人家自己买的 ，OK。
实际上来说，这个 sum 也一样，这个 sum 呢本来就是后来加给这个 AR1 的，对吧？这 AR2 它就应该没有这方法，有了就坏了。OK， 然后呢，这种方法实际上来说很类似于咱们的行间样式。OK， 行间样式里面是不是我就单独只给一个东西加东西啊，对吧？而现在呢，咱们来看看，如果我用原型写怎么写？我用原型的话，这么来写。OK， 实际上就像刚才说的，这个原型呢，类似于 class， 它一次给一组元素加。那么现在再来试一下，是不是第一个函数的和第一个数组的和第二个数组的和都可以出来了？换句话说，是不是这两个数组全都有了 sum 这个方法呀？OK， 往回倒一下，咱们稍微做一下总结。然后呢，用这种方法，底下这种方法用它来加。那么这个时候呢，是不是只有这个对象它有这个方法呀 ？OK， 类似于行间样式。而如果说现在我不用这个方法，我用这个原型的方法，它是不是类似于 class 啊？一次给一组所有的数组，它是不是都有了 sum 这个方法呀 ？OK， 所以下面两个就都能用了。就这么简单，所以呢，就像我刚才说的一样，原型就是 class， 而给对象加什么事件啊？加方法，或者说加东西吧。而给对象加东西呢，这个咱们叫它行间样式，对吧？其实是一样的。这个我相信大家现在就理解原型是干什么的了。它可以一次给一组元素加东西，对吧？好。现在呢，咱们知道了原型的最基本的用法，咱们呢先做一点简单的小东西。OK， 首先呢有一个小概念需要去区分，什么概念呢？关于这个类和对象这两个概念，咱们需要稍微的区分一下。这个呢也是很多人比较容易去弄混的一个概念，咱们现在来说一说。好。什么是类和对象呢？实际上来说，这个东西一般也没有太多人去区分，因为很多时候基本上大家也就混着用，一会儿叫类，一会儿叫对象，这个问题不大。然后呢，咱们在这儿还是稍微来区分一下。实际上来说，什么叫类呢？很简单，我给它一个名词儿叫模子 ，OK。然后呢，什么叫对象呢？我给它一个名词儿叫产品 ，OK， 或者说叫成品。这样一个关系，然后比如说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大家在超市里面都见过那种烤那种小面包，黄不拉几的那个一小个一小个，反正我个人觉得不是那么好吃哈，挺干的。行，这个不重要，好不好吃无所谓。然后呢，实际上那个蛋糕是怎么做出来的？不可能那厨子一捏一个，那玩意儿累死了，对吧？实际上来说，那个东西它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铁的一个模子，然后往里浇那个汁儿，然后一烤就出来了，对吧？好，那现在我来问大家个问题啊，那个蛋糕对吧？好吃吗？还行，凑合。OK， 那模子好吃吗？好，有吃过的同学吗？有吃过的欢迎跟我联系哈，我想问问啥味儿的，我还是比较好奇的。然后那模子能吃吗？那模子坚决不能吃，对吧？不是铁的就是木头的，那玩意儿咋吃啊 ？OK， 实际上来说呢，像类这个模子，它本身是不具备实际功能的，它仅只是用来生产产品的，对吧？而这个对象呢，也就是产品，它才是真正具备实际功能的东西。比如说，再举一个跟咱们相近的例子，像是我这样一句话，你有一个 array， 然后呢，1、2、3、4、5、6，像是这样的一个东西，像这样的一个玩意儿里面，这个东西就是类，而它呢就是对象。OK， 然后呢，这个类，比如说呢，像这个 array 这个类，好，大家有没有见过有人有这种写法啊 ？OK， 如果你见过，那说明他写错了，因为这个 array 它能不能往里 push 东西啊？不能，它仅是个模子，它不具备实际功能。而这个写法大家有没有见过呀？你有一个 AR 出来，它也不行。实际上它是一个产品，它的功能呢仅在于可以去用，而它不能再当模子去生成别的东西，对吧？这就是咱们这个类和对象之间的一个关系。而现在呢，咱们之所以要提起这个，很简单，实际上这个原型是往类的上面来加东西。你看是不是类的原型上面加一个方法呀？ OK， 这点大家千万别写错了。行，然后呢，说到这儿，咱们这个原型基本上就说的差不多，大家也明白它是怎么回事了。那么呢，咱们现在回过头来继续说咱们的东西。实际上来说，咱们刚才说了，解决了第一个问题，没有 new， 对吧？解决了这个问题之后呢，咱们来看看如何把原型用到咱们的这个面向对象里面来。OK， 用到面向对象。OK， 用到这个里面来。咱们来看一下，那么刚才说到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这个 show name 是不是重复了？每个对象都有一份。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很简单，咱们来看一下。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刚才咱们曾经看过，我可以给系统的类添加一个
原型上的方法，对吧？我可以给系统的类添加我自己要的方法。那么 OK， 现在我可不可以给咱们自己的类添加方法呀？顺便说一下，这个玩意儿里面哪个是类，哪个是对象啊？实际上它是类，对吧？而它呢是对象。好，那么现在呢，咱们就直接来试一下，我给它添加一个 show name 这个方法，这儿的我就不要了。然后呢，我再给它，行，咱们把它写完。然后呢，我再给它添加一个方法 create person， 它上面呢有一个原型，原型上面呢有一个 show qq 这么一个方法。咱们现在来试一下。好，把这个回复一下。好，消失，哎，挺好。现在呢，咱们给它添加了一个方法。首先，咱们来看第一个问题，经我这么一改写，我这个 show name 和 show qq 还能不能用，对吧？咱们呢来做个实验，试一下。走着，实际上你可以发现这个对象的功能是不是没有任何变化呀？该用还是用，没有任何的影响，对吧？实际上呢，咱们可以给系统的类添加方法，也就可以给自己的类添加方法，都是类，对吧？谁也没比谁强到哪儿去，只不过一个是你写的，一个是系统自带的，它俩本身没区别。OK， 然后呢，咱们再来看一个咱们更加关心的问题，经过我这么一修改，这两个对象身上是不是还是各有一套方法呢？试一下，走着。现在可以发现咱们期待已久的这个处就出来了。实际上现在呢，是不是这两个对象它们都有一个 show name 方法，并且这个 show name 都是同一个呀？因为什么呢？因为它们都是来自于原型上的，对吧？都是来自于原型上的。那么在这个时候呢，是不是就解决了咱们刚才的那个问题了？OK， 实际上来说呢，咱们稍微做一做总结。现在咱们的这个面向对象的写法就算是比较的完整了。OK， 已经达到一个比较完整的水平了。然后呢，它有一个特点，你看咱们是不是在构造函数里面去加属性啊，而在原型里面去加方法？为什么这么做呢？很简单，因为就像咱们刚才说的关于 class 和这个行间样式它俩的区别一样，是不是如果有5个块，比如说5个div， 它们样式都一样，是不是咱们可以给它一个统一的 class 啊？而如果说它们宽度各不相同，这是300，这是600，这是800，对吧？那咱是不是一人给个行间样式啊？你是600，你是800，你是多少，对吧 ？OK， 上来说呢，咱们平常写样式的时候也一样，是不是把这个一样的东西放到 class 里啊？而把这个不同的东西呢，把罕见的东西是吧？把不同的东西呢放到行间里面，跟咱们写样式其实是一个习惯。注意。所有的这个 create person 它出来对象是不是它们方法都是一样的呀？这种一样的东西咱们放到原型里，而不一样的东西，他们每个人名字和 QQ 是不是都不相同啊？不一样的东西咱们放到构造函数里。所以呢，基本上总结下来差不多就是这样一句话，用这个构造函数来加什么呢？用构造函数来加属性，然后呢用这个原型来加方法。OK， 基本上来说就是这样的一个套路，构造函数加属性，原型呢加方法。OK， 行，现在咱们已经知道了面向对象它的一个比较正式、比较靠谱，而且也是用的最广泛的一个写法，用这个构造函数配合原型。这个东西实际上来说有一种叫法，这个叫法叫什么呢？叫做混合方式。当然它有个全称，就是什么混合的构造函数原型方式，太长了，所以我简称它叫混合方式。实际上呢，咱们平常写对象的时候基本上都是用这种方式来写，当然它有很多的好处。首先呢，第一个就是写起来方便，写起来简单。OK， 第二个呢就是节省资源，第三个也有 new， 反正基本上就差不多可以用了。然后呢，咱们再来说一下关于这个类的命名规范。实际上咱们平常看到像是 data 也好，什么也好，这些类它们是不是首字母都是大写的呀 ？OK， 这个主要是为了便于区分什么呢？它不是一个普通的函数。它们俩不是普通函数，而是构造函数。同样的，为了顺应这个小小的习惯吧，咱们呢也把咱这儿的这个类名给它改成大写的。OK， 当然了，你改不改大写，这对程序运行本身是没有影响的，只不过这个更符合大家的一个要求，更符合大家的一个用法。OK 就可以了。行。基本上到这儿为止呢，咱们这个面向对象比较基础的一些东西已经说的差不多了，咱们稍微来做做总结，好吧？稍微来做做总结。实际上面向对象这个东西它只是一种全新的写法而已。过去咱们通过那种函数、罗函数，也就是面向过程的方式能实现的功能，到面向对象也还是能实现。同样的，你用面向对象能做的事儿，你用面向过程也能做，没有说有什么东西非得用面向对象不可的，很少。OK， 而且这个面向对象对于初学者来说做起来还是略微有一点麻烦。
好吧？咱慢慢来。现在呢，先来简单的总结一下这一课咱所学的东西。首先呢，咱们学了一个东西，就是什么是面向对象，这个算是这一课的基础入门。OK， 什么是面向对象呢？什么是面向对象呢？实际上很简单，咱们说了个小例子，比如说像收音机、电视，它都是一个对象。OK， 实际上来说，你不了解它内部的一些工作的原理，对吧 ？OK， 你能看到的仅仅是个黑盒子，一般还拆不开。OK， 然后呢，咱们所关注的仅仅只是对象它所提供出来的那些功能，而至于它内部的那细节，咱们大可以不去管。对吧？用好它表面的功能即可。同样的，在咱们 GS 的程序里面也一样。比如说，对于这个日期这个 data， 咱不需要去了解它内部的原理，它从哪个地方把这个日期给提取过来，以及怎么样去处理，这个咱不知道，也不用去管。OK， 咱只需要知道它有哪几个方法，这几个方法分别干什么就可以了，对吧？这是其一。什么是面向对象 ？OK， 简单重复一下，只关注对象提供的功能，而不去关注它内部的细节，就这样。好，然后呢？还有就是面向对象，实际上来说是一种很通用的思想，咱们生活中经常会用到面向对象的思想，只不过大家一般不这么叫而已。好，继续。然后呢 ，GS 里的对象 ，GS 里的面向对象，实际上它有几个特点。第一个，抽象。这抽象我说了，就是把这个问题里面最核心、最本质、最相关的那个特点给它提出来，剩下的直接忽略，可以帮助咱们简化问题。然后呢，还有就是封装。所谓封装非常的简单，实际上封装呢说的就是咱们看不到它里面什么样 ，OK， 只要去用好它的功能就可以了。然后呢，还有一个东西就是继承。这个继承呢，就是从原来已经有的一个对象上继承出来一个新的对象，咱就不用从头开始写了。OK， 然后呢，最后咱们还说了关于这个对象的组成，它有两种东西组成，一个方法，一个属性。方法就是函数，属性就是变量，对吧？一样的。然后呢，咱们还说了一下关于这个 days。实际上来说，这个 days 呢，它有一个小小的变化。之前咱们只在事件里面用 days， 而现在呢，咱们也在这个对象里面来用 days 了。实际上这个 days 它的作用呢，就是说的当前的这个方法它是属于谁的，对吧？非常简单。然后呢，咱们还说了不能够在系统对象上随便去添加东西，不然会出事儿。OK， 所以咱们引入了一个新的 object 对象，它是一张白纸，它是一个空白。好，继续。然后呢，咱们还说了工厂方式。实际上工厂方式呢，它里面有一些小小的问题。所谓工厂方式，其实就是用一个函数把它里面这一套东西给它包起来，对吧？然后有原料、有加工、有出厂这三个步骤。当然，这个工厂方式呢，它有一些问题。什么问题呢？首先第一个，它实际上来说，好，已经被我给删掉了啊，删了就删了吧。在这儿呢。实际上它有两个问题，第一个没有 new， 这个用起来不习惯。第二个呢，函数大量的重复，这个会导致资源严重浪费，会出事儿的，对吧 ？OK， 所以呢，咱们在这个工厂方式之上又说了一些新的东西。首先呢，咱们说了关于这个 new 的问题。如果说你加了 new 的话，它会偷偷的替你创建一个空白对象，并且呢，也会偷偷的替你返回这个对象。为什么说偷偷的呢？因为你看不到他做这件事儿，他是背地里面做的，跟咱原来学的那个隐式类型转换有点像，对吧？好，然后呢，第二个问题就是关于重复的问题，咱们是用原型来解决的。当然，这个原型也是一个大家都说的不清不楚的玩意儿。现在呢，咱大概说明白了，对吧？就是 class。OK， 如果你需要给一组元素加东西，用 class， 用原型就可以了。然后呢，咱们还看了一些小例子，包括如何用原型给数组添加一些 sum 方法之类的，对吧？好，然后呢，咱们把这两种方式糅合到一块儿，就出来了咱们现在的这种写对象的方式。OK， 这个东西叫做混合方式，它同时使用了这个构造函数和原型这两种方法来构造对象。OK， 一般来讲，属性放在构造函数里面来实现，而方法呢放到原型里面来实现，因为方法都是相同的，而属性都是不同的，对吧？这么简单的一划分。好，继续。然后呢，咱们还说了一些小东西，包括给这个类名用首字母大写这些区分的命名方法，对吧？好，然后呢，咱们这一课已经带大家简单的看了一下这个面向对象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东西，它里面都包括哪些特性，以及如何去写一个面向对象的程序。那么好的，咱们呢接下来的时候还要再说一些关于面向对象它更多的应用方面的东西，当然还有继承等等一系列这些玩意儿。OK， 行，那咱们这节课的基本的内容就说到这儿，差不多，好吧？那么感谢大家收看这一集的视频教程，咱们下期再见。